580斤。谁在我天星宗捣乱？看着张野就要轰杀云中莲花，一个苍老的声音突然出现在天星宗里面。随着声音，一股庞大的气息跨空而来。真道大宗师。张野的心里暗叫不好，他万万没有想到这个已经衰落的天星宗居然还有一位真道大宗师。从气息上看，这个真道大宗师的战斗力还要超过云中莲花，比苍空石还要强大一些。这种战斗力已经接近半步灵道强者了。张野正暗暗焦急的时候，虚空中猛然一震，整个天地变得一片惨白，庞大的天星宗刹那间颤抖了起来。第八道天劫落下来了，张野心里大喜，心里暗暗地忖道：好好好，来得好，我正好可以借助这道天劫一举把云中莲花轰杀掉。张野心神宁静一片，全力感应着第八道天劫。第八道天劫自有护山大阵抵挡，张野可以全神贯注地感应，感应天劫里的天地意志，感应天劫里的雷电力量。第八道天劫重重地轰到了护山阵法上面，护山大阵被轰得扁平起来，人们可以清清楚楚地看到自己头顶虚空中闪烁着一团团巨大的雷电。这种雷电蕴含着天地意志，每一丝雷电之中都蕴含着庞大的力量，只是看上一眼都感觉到灵魂震动，似乎灵魂都要消散了。来得好！张野刹那间冒险从虚空中抽出了一丝天地意志之力。天地意志之力可怕之极，张野冒险之下灵魂都被震得轰轰直响。好在张野已经多次接触天地意志，并且对天地意志已经有了一些了解，才避免了魂飞魄散的下场。融合！张野心里大吼一声，施展出天威，一道闪电骤然从天地意志融合到一起，然后猛然朝着云中莲花轰下去。一道腰身粗的闪电骤然轰下，云中莲花的灵魂力量虽然强大，但在这种天地意志的冲击之下根本就无法抵挡。随着闪电的轰下来，云中莲花的目光中神采骤然消失，头部低垂，他的身躯没有一点损伤，但灵魂在天地意志的冲击之下已经魂飞魄散。也就是说，世界上再也没有云中莲花这个人了。宗主！云中莲花魂飞魄散之后，那个宗师强者终于赶了过来。此人看上去乃是一个中年人，一头紫发，看起来就像是一头野兽，浑身都散发着一种狰狞的气息。紫发中年人感觉到云中莲花已经失去了气息，他猛然盯着张野和火灵咆哮道：你们两个都要给宗门陪葬！张野冒险一击轰杀了云中莲花，心神大定，他淡淡地说道：我这次来主要是斩杀云中莲花，如果你想给云中莲花报仇，你可以出手。记住，我一旦出手就会把整个天星城都给灭掉，让你们天星宗万年的传承
毁于一旦。紫发中年人脸色大变，森森道：你在威胁我？你觉得是威胁，那就是威胁吧。紫发中年人双拳一握，正欲出手，就在这时候，虚空中突然一震，所有的人灵魂深处都剧烈地震颤了一下，天地一片惨白，第九道天劫来临了。第九道天劫的威力远远超过了第八道，天星宗的护山大阵微微抵挡了一下之后，发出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，这个上古时期传承下来的大阵竟然被天劫硬生生地轰散了。天劫轰开护山大阵，威力减去了八成，然后轰到了火灵身上，火灵的身躯猛然一展，轻轻松松就接下了这次天劫。成功渡过天劫，火灵身上的气息一变，变得更加强大，阵阵令人压抑之极的凤凰之气压得整个天星宗寂静一片。紫发中年人拳头紧握，目光闪烁不定，张烨和火灵两人每一个的实力都堪比真道大宗师，其中张烨刚才轰杀云中莲花的那一道闪电让紫发中年人震撼不已，而火灵的实力呢，紫发中年人根本就看不透，他虽然拥有种种的手段，但依然没有把握留下两人。而最关键的是，护山大阵已经被轰破了，张烨和火灵两人随时都可以走，他根本拦不住。如果他出手无法斩杀张烨和火灵，那么整个天星宗都会被杀得鸡犬不留，万年传承都要毁于一旦。心有顾忌之下，紫发中年人的心里虽然恨极了，但却始终不敢出手。张烨和火灵对视了一眼，两人哈哈一笑，离开了天星宗。天星宗虽然衰弱，但毕竟是传承万年的大宗门，很可能还有着厉害的底牌。张烨和火灵斩杀了云中莲花，又成功渡过了天劫，目的已经达到了，就无需要和天星宗拼命了。紫发中年人遥遥地看着两人消失，冷冷地说道：云中莲花胡乱推算天机，结下了因果，给自己招来大祸，也给天星宗招来大祸，死不足惜。老夫宣布，从今天起，天星宗闭关百年。刑罚堂的人，把那个苍青青拿回来，老子要亲手杀了他。高空之中，张烨缓缓地飞行，穿过一朵朵的乌云，下方是绵绵不绝的森林和河流，这里距离天星域已经100多亿里了。当日张烨和火灵离开天星宗之后，为了防止苍家老祖的追杀，一口气飞出了3-4个域，一直飞到了云浮域。云浮域已经远远超出了天星域的范围，到了这里张烨才松了一口大气，放慢了速度，参悟起雷电意境来。在天星宗里，张烨连续施展出天威，对雷电的理解深刻了一层。张烨隐隐地感觉到自己距离雷电意境大成只相差一层薄薄的膜了，这层薄薄的膜
要想捅破，并不是容易的事情。张爷现在一边参悟，一边反反复复地发出雷电，不停地观察着。当碰到乌云的时候，张爷就想钻入到乌云之中，暗暗体会着雷电的力量。虽然雷电意境还没有达到大成，但张爷对雷电的控制力却是慢慢的提升。他发出来的雷电比普通人的腰部还要粗，威力整整增加了数倍。一丝微弱的波动突然从遥远的天际传出来。如果张爷不是进入了宗师之境，根本就无法感应到这次微小的波动。张爷微微一怔，喃喃地说道：好奇怪的波动啊，这次波动像是火焰发出来的波动，但这蛮荒世界里又有哪一种火焰能够引起天地灵气的波动呢？张爷正暗暗地诧异，火灵突然钻了出来，叫道：诶，这次波动乃是紫血灵土的波动，主人快快赶过去啊，这种紫血灵土可以培养离火梧桐木的，如果得到了这种土壤，我们火灵界里的那根离火梧桐树枝就可以恢复生机了。火灵乃是从凤凰之血中诞生出来的一类，离火梧桐树的果实可以帮助它提升修为，所以一感应到紫血灵土的气息，火灵顿时就兴奋不已。张爷听到火灵的介绍，心里也是一阵的兴奋。离火梧桐树乃是非常罕见的一品灵树，如果能够让它恢复生机，可就赚大了。张爷展开身法，急速朝着远方而去。飞出数十万里之后，一座高耸入云的巨型火山出现在张爷的前面。这座火山正在疯狂地喷发，喷出来的岩浆就像是一条条大河，正源源不断地流下去。就在火山口的上空站着数十个强者，这些强者正全神贯注地盯着火山口，一个个脸色都兴奋到了极点。火山再一次喷发，数百亿斤的岩浆汹涌而出。就在岩浆涌出来的时候，张爷分明地感觉到一丝奇异的波动。张爷的目光骤然锁定了岩浆中的一丝土壤，这丝土壤就像是一团紫色的血，看上去赤色无比，但却又蕴含着勃勃的生机。紫血灵土，一个长须老者哈哈一声长笑，说道：你们谁也别抢夺，这团紫血灵土我公孙乔要了，谁和我抢夺，谁就是我的敌人。一个黑脸大汉冷笑一声：老子金阳武对这团紫血灵土乃是志在必得，公孙老头你还是老老实实的滚到一边去吧啊！你们两个人居然在打这团紫血灵土的主意，也太不把我放在眼里了吧。这团紫血灵土我万马腾是要定了。一个身材高大的大汉突然出现在人们的面前，庞大的力量发出去，压得周围的人心头狂震。周围的人虽然也很眼馋这团紫血灵土，但看到公孙乔、金阳武和万马腾站出来，
一个个都收起了心思，默默地退到一边去。紫血灵土越飞越高，已经飞到了半空中。公孙乔、金阳武和万马腾三人不约而同地扑出去。三大强者在虚空之中一边飞行一边战斗，刹那间就相互轰出了数十拳，庞大的力量轰然爆发出来，把数十亿斤的岩浆都轰飞了。万马奔腾拳，万马腾一声长啸，猛然间挥出了两拳。这两拳轰出去，虚空之中像是出现了千千万万只战马，每一只战马都咆哮奔腾，朝着公孙乔和金阳武冲过去。公孙乔和金阳武大吼一声，硬拼万马腾一拳，两人的身躯同时被震飞。这团紫血灵土是我的了，公孙乔、金阳武，你们两人还是老老实实的待到一边去吧。万马腾一拳轰退两人，简直是威风八面，所有的强者都惊呆了。趁着这个时机，万马腾一步踏出，就要把紫血灵土抓住。就在这时候，一只白白净净的手掌突然伸过来，轻轻松松的就把紫血灵土拿走了。万马腾脸色大变，目光扫过去，只见那团紫血灵土已经落入到了一个青衣少年的手中。这个青衣少年何时到来这里的，他居然不知道。万马腾发出了阵阵压抑的气息，盯着青衣少年喝道，小辈，你快快把紫血灵土拿出来，这团紫血灵土乃是老夫的。这个青衣少年正是张烨。张烨拿到紫血灵土，随手就把紫血灵土丢入到了火灵界之中，淡淡地说道，天才地宝有缘者居之，这团紫血灵土落到我的手里就是我的了。万马腾大怒喝道，给脸不要脸，小辈，你给老夫去死。说话间，万马腾一拳轰过来，这一拳正是万马腾的成名绝技万马奔腾。刚才万马腾就是凭借着这一拳把公孙乔和金阳武轰飞。张烨冷笑一声，数掌成道，一刀斩出。万马腾这一拳刚刚发出来，立即就挨了张烨一刀。张烨这一刀斩出去的时候，看上去似乎没有什么力量，但万马腾一接之下，只感觉到庞大之极的力量疯狂涌来，手臂寸寸折断，整个人被震得倒飞百里，口吐鲜血。万马腾竟然败了，老天哪，这怎么可能？万马腾可是真到九重后期的高手啊。人们见到张烨一拳击飞了万马腾，一个个都惊呆了。万马腾被张烨一刀斩飞百里，当时脸色难看到了极点，他咬牙吼道，小辈，老夫要杀了你，你给我去死吧。万马腾再次冲过来，两只拳头刹那间幻化出了万千个拳影，密密麻麻的拳影竟然交织成了一个恐怖的阵法，把张烨卷入到里面。好恐怖的拳法，这是宇文福与万家最厉害的战绩，名叫万古奔腾拳，
传说这种拳法号称云浮最强真道战技啊，拥有不可思议的威力。真的好可怕呀，这个少年死定了。张眼目光一闪，喝道：滚！一刀斩出，自创战技裂空。听众朋友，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